倒霉你带狗来你家。老猫，哎，老猫，进来进来。老猫，你看我今天不但带个人回来，还带条狗回来。老猫，快看，你把它放地下，看老猫揍不揍它。哎，谁哈他了？弟弟，我靠，这狗真是胆大呀！你看他这小尾巴摇的，他是不是害怕呀？弟弟，你这是揍人家呢？你这脾气真酸你！你看老野猫，还是老野猫成熟稳重。那是哎，怎么得？这是这个新伙伴叫哈瑞，介绍你认识一下，不是耗子啊，你可别吃它。真的有点像耗子，怎么办啊？你还想下来？你还去闻？哎，这狗这胆真大，这狗是个傻。哎呀妈！这是初生狗犊不怕虎。这是啥情况啊？哎，这狗胆怎么那么大呢？这狗。